伊朗近些年的日子可以说过得很难，在美国的制裁下，虽然整体的军事实力还能发展，但是其空军实力却是一落千丈。不仅空空导弹无法获得，就连战机的维修也只能依靠从美国偷渡来的零件。更无奈的是，美国后来把飞机坟场中的零件全部销毁，不给伊朗一点可乘之机。新的战机买不到，旧的战机无法维修，没办法，伊朗就只能自研。凭借着维修 F-5E 战斗机的经验，成功山寨出了一架战机——闪电战斗机。伊朗的 F-5E 战斗机还是在上个世纪80年代之前获得的，当时伊朗还是美国在中东地区除了以色列以外最重要的盟友，武器装备的出口自然少不了伊朗。于是伊朗空军就从美国引进了能够完成制空、截击、战斗轰炸以及近距离支援等任务的 F-5E 战斗机。截止到美伊两国关系恶化，美国一共向伊朗提供了180架 F-5E 战斗机。等到伊朗伊斯兰革命之后，美国就对伊朗实施了封锁，再加上两伊战争的消耗， F-5E 战斗机能用的数量越来越少，这下伊朗慌了，马上就要陷入无机可用的地步，想买却又买不到，就只剩下一条路可走，自研。可是伊朗并没有研制战斗机的经验，根本无法研制出一款新型战机，于是伊朗便开始了山寨。因为伊朗在维修 F-5E 战斗机期间，逐渐掌握了机身、电子系统等配套部件的制造能力，加上伊朗自己生产的 F-5E 战斗机零件部位已经使用了很多年，便把山寨的目光看向了 F-5E 战斗机，并成功研制了出来，还取了一个响亮的名字——闪电战斗机。从闪电战斗机的外观而言，其总体数据应该和 F-5E 战斗机类似，飞机长约为15米，机身高约4.06米，机翼展开约8.13米。其他的数据经过改进后，或许会发生较大的变化，毕竟加装了很多新型装备，比如闪电战斗机安装了加强加固复合材料机翼，机翼内部采用了全新承重加强杆，使飞机挂架能承受更大的重量。新型机翼使得该机可以携带1000公斤的使者一型激光或光电制导精确打击弹药。另外，该机的座舱内还安装了新型显示器和小型摄影机屏幕，机翼下还可以挂载激光指示器。同时，闪电战斗机还安装了一套由伊朗自己设计、具有俄罗斯血统的多功能雷达系统，具有绘图功能，更清晰地看到地面的场景，从而实现精准打击。按照伊朗的说法，新型雷达的设计大部分的设计都是自己实现的，其中火控系统由伊朗装备的 F-4E 战斗机的 ANAPQ-120 系统改进而来，外形则是与俄罗斯的标枪雷达有些相似，但是性能要更好。为了容纳这部新型雷达，闪电战斗机的机头雷达整流罩比 F-5E 长了17厘米。除了雷达之外，闪电战斗机采用外倾的双垂尾，而 F-5E 战斗机则是单垂尾，进气口等也有所改变，并且闪电的主机翼也与 F-5E 有一定不同，其采用了类似 F-18 的大边条设计，而且闪电的主翼面积要大于 F-5E。由原来 F-5E 的梯形主翼变成切尖三角翼，其他的两种飞机相差不大。至于对军用飞机最为重要的航空发动机，考虑到其技术复杂性和伊朗自身的技术实力，自研的可能性应该不大，最大可能就是引进俄罗斯的军用航空发动机。根据英国获得的情报，闪电战斗机的发动机是俄罗斯生产的两台 RD-33 发动机。1997年，第一架闪电原型机成功首飞，到1997年，伊朗航空工业公司又成功制造了3架原型机，用于取代目前在伊朗军队服役的美制 F-5E 以及俄制的米格21。根据伊朗公布的资料中看，伊朗空军自称闪电战斗机和美国的 F-18 战斗机类似，而且威力更大。对于伊朗的说法，只能说有点假。与原来的 F-5E 战斗机相比，闪电战斗机采用了双垂尾并改进了进气道，同时使用了新型发动机，在机动性能和速度上有了较大的提升，这点是可以肯定的。如果说比 F-5E 战斗机更强，肯定没什么问题，但是如果说比 F-18 更强，这个就值得怀疑了。 F-5E 战斗机本就是二代机，伊朗想要以 F-5E 为基础将其改成为三代机，那无疑是难上加难。现代军用飞机是一个非常复杂的系统化工程，涉及到很多技术学科，比如航空气动力学、航空电子技术和航空发动机技术，需要很多基础设施，如大型风洞等。一个没有底子的国家基本上没可能研发战斗机。虽然伊朗自伊斯兰革命后就一直在努力发展本国军事科技工业，而且在军事科技领域取得进步，
从已经公开的伊朗军事科技方面的资料来看，其陆军和海军武器及导弹武器很强大，但军用飞机研制能力并不强。即使已经通过维修美制战机积累了关于军用战机的经验，但是没用，独立研发经验还是零，毕竟一口吃不成一个胖子。不过即使闪电战斗机不能比肩 F-18， 但是对伊朗空军而言意义还是挺重大的。一个是可以解决伊朗空军饥荒的问题，另一个自然就是有了独立研发的经验。对于研发下一代战机，闪电战斗机可以说是一个很好的经验，比如雷电战斗机就借鉴了一部分。在闪电战斗机研制计划进行的同时，伊朗提出了沙伊赫80战斗机进一步改进计划，也被称为雷电战斗机。不同于闪电战斗机的是，雷电战斗机计划由军方下属的研究机构担负主体设计任务，而不是由伊朗航空公司负责设计。也可以说，雷电战斗机是闪电战斗机的深改型，包括电子系统、火控系统、机身结构等全部都进行了改进，所以伊朗空军也将这项计划称作闪电二。但是按照伊朗航空工业的习惯，如果是一个新的研制计划，那么研制出来的飞机将会有一个全新的名字，而不会沿用以前的名字。何况闪电本身就不是一款成熟的战斗机，所以西方许多情报机构在得到这个消息后，将这种新飞机命名为超 F5， 而该机的外形则像 F5 和 YF-17 的混血儿。雷电战斗机与闪电战斗机类似，采用了类似于 F-18 风格的双垂尾，取代原来的单垂尾设计。这基本上可以确定新飞机采用了电传操纵系统，因为垂尾的改变会带来飞机的气动不稳定性。在雷电战斗机上，此前一直使用的 G85 涡喷发动机将被伊朗自己制造的戴加利的 G85 涡扇发动机取代。新的 G85 要比其前身有更大的推力。伊朗在仿制 TE-30 发动机的过程中积累了雄厚的发动机技术，而伊朗之所以在雷电战斗机上采用双垂尾设计，主要是出于减小机身雷达反射信号考虑，而发动机的改进又可以提高飞机的短距起降能力。另外，该机的机翼也较之闪电更大，这使其机身可以携带更多的燃油，从而提高飞机的航程。同闪电相比，雷电战斗机所配备的雷达功能更强大，探测距离也更远。当然了，虽然闪电和雷电都经过了很多改进，但是二者都算不上世界一流的战斗机。对此，各位朋友是如何认为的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我们下期见。